我们过一会儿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那个雷神的东西，先把比赛看了呀。I can hear Caster， 哈哈哈哈，这哥们儿太他妈跳了！这哥们儿上来就说：“哥听得到解说，我耳朵好，怎么样？老子听得到解说，嗯、你们慌不慌？”听到解说其实也很正常，我是觉得。没慌不慌？我告诉你，现在他在质疑赛事举办的专业性，这就是活生生的打赛事主办方的脸。上来他妈就打主办方的脸，太他妈跳了这个人。我就告诉你，利尔伯绝对也绝壁也听得到，只不过他不好意思说呀，他不好意思说，你知道吗？默默的听着就好了。我只能说这个美国小伙有点单纯，17岁就出来。他如果这样能听得到的话，那我觉得他肯定能听到了呀。就说你看看这个沉稳的法国小伙。哎，刚才你们把解说声音静了，静音。他肯定会静音的，他现场肯定会拉低这个声音的。这小伙太单纯了。反正对于我们来说，静不静音都无所谓，反正也听不懂。说白了，其实我觉得他说出来是好事情，因为那个莎娜不是，反正也听不懂嘛。对，万一被这几个外国佬占了便宜。也妈的，难怪我们中国选手每次打 WCS 发挥不好。原来他们听不懂解说，我操！你不要这样。难怪吉姆的一波从来没有成功过，每一次要打一波了，妈的这解说就在各种喊，妈吉姆要打一波了。这次终于被这个美国小伙啊，无情的揭穿了这些帝国主义的阴谋。虽然说这东西呢，其实也不是说没可能啊，但是我们也不能黑，对不对？不，这叫甩锅好吗？我刚才不是说了吗？有锅就要甩。这帝国主义的阴谋，你这一下就被我们揭穿了。这美国小伙绝对他妈的是那个，现在知道犯错误了，有点紧张。其实我是觉得，就这种比赛，其实能听到解说声音其实很正常的。但开始，特别是开局的时候能听到解说声音，其实打到中间其实没什么。你打中间你听个毛，节奏那么快，哪有？不过我告诉你，如果是有些关键性的东西，还是蛮有用的。对，这个也是实话，对吧？你放大招就没用了，下个引刀塔什么的，这种事情还蛮有。对啊，你说吉姆是不是从来一波都没成功过？难怪成功不了了，是每次都被防住，对不对？就是因为被听的解说。原来去了国外不是一比一，是二比一，甚至三比一。对，难怪中国选手现在成绩那么差。是啊，所以说水平不是很重要，英语水平比较重要。对的，所以说有些水友老是怪中国选手打得不好，现在懂了吧？美国小伙一下就把他们揭穿了。哎呀，有了文化之后，做什么事情都好做呀。哎，读书太重要了，说白了就是。嗯。上来就被揭穿了。好了，应该听不到了啊。回来了，来看看这边出生的一个点位，蓝色的神族选手就是来自于法国的神皇，也就是现在欧洲最强的神族选手利奥伯，是出生在了左下角的八点钟的位置。而左上角红色的神族选手就是刚才来自于美国的这位单纯小伙，国际友人，可以说是星际白求恩逆补啊。刚才无情的揭穿了帝国主义的阴谋，让我们中国选手现在获得了公平对抗的一个机会。不，关键是你吹了那么多，万一他们又是各种零杠二挂了怎么办？啊，实力不济啊！本来这一招是用来对付韩国选手的，他们也没考虑中国选手。反正韩国人也听不懂啊，你这样想想就好了。不，韩国人还是有一定的，哎，听不懂的呀，跟我们没区别的。妈，韩国人的英文很烂的。哎，我告诉你，我们这次去的什么莎娜，什么还有谁啊？吉姆。除了 IA 英文好一点，其他几个扔出去都活不了的。其他几个都聋子好吗？听不到的，我靠。最近其实我对 PVP 还是理解蛮深刻的。为什么嘛？因为我最近觉得我自己 PVP 打得有点好，研究了一下了。嗯，研究了一下。呀，这个 BY 好快啊！他的 BY 是有点快了，要极限 VS 吧？我看这样子。
但是我感觉他如果要极限 VS 的话，就有点走远啊。为什么呢？你看他如果做要 VS， 是不是要在野外 VS？ 没有啊，就家里面直接 VS 开二矿的打法。家里面直接 VS， 我觉得你这个 BY 快能快多少？这是 PVP 的一个常规开局啊。对啊，就是你的 BY 快的时候，你 BY 快了，然后极限 VS， 极限 VS 之后直接开二矿或者三命都可以的呀，这个打法。你知道吗？这招最他没有，他没有，他没有，他可能是第一时间被侦查到就算了。是是算这个图其实，如果说第一时间被侦查到的话，你这种战术什么的就算了。对，你也可以，他可能是第一时间被侦查到了。我是觉得，放 VS 这个这一点倒无所谓的，但是你说你要想要这个 VS 去出点就占点什么便宜，这个很难。VS 主要是一个先知可以牵制住对方。对。Liubo选择了一个 VC， 但是没有侦查到。哎呦，Liubo这个什么都没看到啊！Liubo作为一个去年才开始转型神族的选手。这个不知道实力怎么样，以前看他的人族呢打得一般，他也是清晰的认识到了 P 音吧这个结果。我倒觉得现就是说才转型的神族选手啊，这种选手长得很有灵性，哎，就很多想法嘛，他可能有很多想法，这个很重要。不会引刀吧？我靠，直接引刀，对方是 VC 开，那不是对方遭中了？他可能也是知道对方没有侦查到，吹了那么多，我靠，这个开局已经被磕惨了，很有灵性。但是这边来一个母舰核心，从这边切有机会切得到哦，他强行切进去有机会切得到，看他哎呦呦呦，看到了，但是没有用，切进去了，这应该看得到了，应该看得到了，嗯，强行飞进去，什么都看光。飞进去然后回城，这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灵性啊！打一个回城，你两个追猎都很难阻止他这样进去。好，退掉，直接 cancel 掉了，直接换成一个三兵的一个闪追，下一个 VR， 就正常开矿了。现在就是这样。哦，这个涅普的确经验很丰富，直接过来是先把你的外面的就跟去找野水晶的。但现在Liubo是不知道对手是把引刀塔退了，他现在所有的这个侦查还是停留在对手是引刀的一个情况下。嗯，这时候其实也可以看出啊，Liubo这名选手他的比赛经验非常丰富。你看现在一切都是围绕着如何去对付引刀去这么设计的。双方整个开局啊也是蛮镜像的，有现在终于有一个人冲出来说了一句，中国这方面优势最大的是谁？那个 Dream 冲出来，你知道吗？Dream 关键是没实力啊！我直接回了他一句：“你没实力，听力好有毛用啊！”是呀，那个 Dream 因为是英国的留学生啊，所以他觉得他的听力非常的好。但是他没实力啊，你没实力听力好有什么用吗？是的，你连中国都出不了门的，你连腿都没的，中国都飞机都坐不了的，怎么去美国嘛？对吧？好，这边也是很稳的，把二级地先开起来，然后再换一个先知出去看一眼啊。我觉得这个涅普打的还是比较稳的。他现在就正常情况下来说的，这个时候引刀早就已经到他家里面，但没有来他，所以他现在要看一眼，心里面安心一点，这是很正常的一个心理的一个反应。嗯，我觉得看到这个不朽应该已经就明白了，切一圈进去。好，这时候双方就两个人憋兵了，这个时候就开始憋，那没办法，只能憋。这一盘其实双方其实前期啊都是搞了一些战术，但是都没成功啊，所以说导致到现在这个情况，只能够等到开了三矿，然后巨象拼一波了。一般情况都这样子，就看怎么。一般来说就两种嘛，一种是跳直接跳巨象，一种是那个直接打不朽白球。这张地图其实打不朽白球挺好的，因为很开阔，对吧？不朽白球你 A 这面也很猛。你如果打巨象的，其实有个好处就是你对自己操作有自信。巨象因为巨象操作是很重要的。嗯。不朽白球嘛，就说白了，哎呀，破冰影你妈往脸上糊过去，就这种。
好，双方都在不停的风侦查，打到这个局面都不敢轻举妄动。我觉得那个利物浦也是不敢，不知道那个这个涅普到底 PVP 什么实力，对，对吧？所以打得比较稳一点。给一个他们键盘的一个视角，左边那个用的也是这个六波用的那个键盘也是那个 Zowie 的那个键盘啊，是的 ，Zowie 那款很骚气的键盘啊。其实键盘我是觉得到你到达一定的那个就价格之后啊，其实都哎就 Cherry 轴就好了，其实说白了，对 Cherry 轴，然后就看做工了，做工扎实一点就好了。这个时候要强行的广告一波了，比如说我们淘宝店的 Jackie 键盘做工就非常扎实，性价比也很高，500多的键盘还带背光，多么的好的一款键盘，好的要死好吗？而且也是 Cherry 轴，对对，如果你要选机械键盘，你选一个性价比比较高的键盘，只要你不选那种装逼的键盘啊，不要去选那种什么 Philco 这种装逼的键盘，你就可以看看我们的 Jackie 的键盘，强行广告一波。六部现在其实六部经验真的很丰富，他看到三矿之后他瞬间就懂了，这个就是比赛选手啊，真的是压一波自己开三矿，这个选择也不错。虽然三矿稍微晚一点，但是这波压制还是有点威力的。先逼队友放个大包台吧。两个人先打一波，但是这边有大炮台，你真的就打得进去吗？占点便宜走了吧，别人两个不朽一个巨像啊，他叫硬来。想秒这个巨像没秒到，第二个巨像到了，但巨像没射程。哎，这个没射程啊，这个逆步这里被干惨了。六波这个 timing 抓得有点猛啊，我觉得顶着大炮台的火力过来。六波最精髓的地方就是刚才用那个减速力场加不朽去强吃了一波，对他强吃了一波，很重要。而且对手主要也是没有那个，主要就是没有射程，他有射程，他可以强行的吃这个操作的一个距离。但我觉得他这个 timing 真的抓得有点准。对，这波打完之后啊，其实基本上胜负已经定下来了。对，这个打完就没机会了。他就抓了一个巨像射程的一个 timing， 直接就打死了。法神还是很有经验啊，这个非常有经验。这个 PVP 看到了，对，看到了，做出了一个正确的一个判断，打得很果断。其实有时候神族就是不敢 A， 你不敢 A， 然后让他把这个巨像射程拖出来之后，你就打不下去了。好了，再断你三个兵营，你就要打毛啊！如果我是觉得，如果换了 Michael Side 的话，他肯定不会打，就怂着憋200了呀，两个人。但怂着憋200，这个时候其实别人的经济就比你好了。这六波之前在有一个比赛当中是2-0大于神。你想他能够干大雨神，那实力应该是非常强的一个 PVP。 对，其实我觉得不管什么种族对抗，其实你一定要有实力，你没有实力，你就算有战术相克，你也干不死别人。现在这时候怎么办？这三矿重新开起来，天荒地老呀。对，可能唯一这个时候你开三矿，别人就打一波就完了。对，现在唯一领先的，你不唯一领先就是攻防了，但是这巨像数量差太多了呀。对，他只要再憋一波，我估计打两攻的一波了，可能要。他在看，好刷兵，继续的刷兵合兵，你还敢出来？这个不找死吗？这一波白球巨像，这一波真的是不可能挡得住了，挡不住，这个时候挡不住了。而且他脚速也好了，不可能挡得住了。脚速好不好都结果是一样的。就看，说白了就看现在六波 A 哪边了， A 三矿还是直接 A 进去。对，兵力相差太多，并不是你操作好就能够打回来这种兵力的。是的，好，这边往前顶一波，而且他母舰核心也有一个减速，直接把基地都吓退了。哎，这个无所谓的，我只要看你没开基地，我就在门口守，我就圈一样就。哎呀，你基地如果不退的话，对手还有可能不 A 你三矿。
这个激励就是保证自己多活一会儿的可能，知道吗？要圈养你就好了呀，我不打你嘛，我就在门口站着，你出得了门不嘛？这种兵，我告诉你，你怎么可能不打？肯定要打。没有啊，他就在这里晃就好了，自己三基地踩着晃毛啊。每个基地多开几个那个，多点几个炮台，你空投下来都没用。我就等你出来开三矿，你开三矿我就干死你。你不这个是出来强行开三矿了，他也是知道不开就没得打了，必须开这个三矿。不过现在这个局面的确已经没有办法了，已经没办法了。嗯，我靠，今天晚上什么情况？竟然还有八万九万猛男，哎，都是来看那个的呀，来看中国选手的，中国选手的呀，这很正常的。嗯，的确，今这次比赛都是铁血男儿，对中国选手的确很重要。对。今年一年其实中国选手都挺背的，对吧？成绩肯定没有去年好，差多了。好，这边差不多要顶了，哎，快点给他个痛快，我们要看中国选手了，给他一个痛快。如果说再这样拖下去啊，我是觉得如果再这样拖下去啊，这波兵卡了我。哦，好了好了好了，回来了。如果六波这波兵啊，六波你看操作啊，真的很好啊，这个减速配合着这个巨象的操作真的很好。他懂了那个好吗？他明白了一个东西，就是减速配合任何东西，他觉得这减速太重要了。他就他先一个减速把你的所有的插白球罩住，然后巨象扫两轮，扫了两轮再跟你打，要打毛啊！他六个巨象还是七个巨象一扫，你的所有的插都没了。是啊，这个就是现在六波现在强的地方。我觉得不管 PVP 还是 PVZ， 他都是靠这个的，就靠减速的。这个减速太重要了，能理解到这个减速的人，其实 PVP 啊，你本身其实你的实力就比对方要高一筹，至少你正面这波你是不怂对手的。嗯。他这操作真的有点好，刚才也是啊，那两个减速，第一波那两个减速直接两个不朽上去秒，这种太猛了。有观众让我买股市，哼，算了，别买股市了呀，我靠，真的别买了，妈的，现在都在做空中国了，你们还去买股市？买点美元保个底吧，还买股市，糟得重，我跟你说，就买点美元了，或者是存钱存到银行里呢。哎，反正我告诉你，别买股市，股市你妈已经别人在做空中国了。好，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那个淘宝店。最近新就是我们的模型嘛，嗯、最近在预定雷神。你给他们看一下吧，那个模型。妈的，我还在看在哪里呢，做的有点好，我只能说，我看到的第一眼啊，我就想买，但据说个头不算很大，因为可能只有299嘛，299应该不是很大啊。你们大家只要登录到我们淘宝店，搜索雷神公版就可以了。你看这个，这雷神做的有点好，我只能说。对吧，两种颜色，一个蓝色一个红色，真的做的有点好。299啊，肯定没有之前那个坦克大，那个坦克才是真的有点大，那个坦克你妈499，你看有多大呀，那个坦克非常大，也是两种颜色的坦克。雷神我估计跟那个比那个蟑螂要大一点吧，对吧，比蟑螂大一点，没有，主要是没有对照物啊。对，我也没看到对照物，往下拖一拖，而且他还送一个，送六个那个杯垫，你知道吗？送六个，爆笑星际的杯垫。这雷神我看看有多大呀、啊？也不算很大，雷神不大，跟蟑螂差不多，比蟑螂可能要大一点点，差不多，反正不算很大啊。蟑螂嘛，大概一只手掌那么大啊，一只手掌。嗯。这雷神差不多也是一只手掌那么大，还可以，做的不错，我只能这样说。
他们说雷神太小了，我估计是他觉得做的太大了之后，这个做的太大了之后也太贵了，你知道吗？小一点便宜一点吧。不朽他们还在做，要一个一个别人手工打磨的好吗？要一个一个做呀，哪来得及这个一次做那么多吗？这个东西还是因为手工啊，手工做的，所以说还是需要点时间的。这个东西好，我们要等着他们第二场比赛啊。嗯。墨鱼仔和螃蟹都是9月15号左右吧，反正到时候再看天气嘛，不急的。Lilbo 感觉还挺稳的，不管怎么说啊，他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就出现的话。兔肉还没出来啊，兔肉我跟你说，我家里面最近在忙那个请客的事情，等我把这个请客弄完了来啊，请客弄完了，我大概我下周就要回去了。回去，然后下下周，然后家里面可能要休息休息什么的，弄完了才开始准备做兔肉的事情。好，这场比赛是马上就要开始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啊，地图来到了埃克，出现在地图实验中方向的是蓝色的神族 Lilbo。 哎，其实我是觉得啊，真的 Lilbo 这个 PVP 感觉打的实在是太有经验了。那个出击代表了什么你知道吗？代表了他对自己的这个正面的一个操作，对自己减速力量的操作非常有自信，他已经判断好了，算好了这波我出击，我顶着大炮台，我肯定能够把那两个巨像给点了，我利用我的那个不朽。嗯，他主要就是正面操作这波有点刚，他已经算好了，因为你一共100能量嘛，你放一个大炮台，你只有一把减速，但我有两把减速。来看看这盘吧。哎，九幺，我最近在迷上一个东西，我跟周宁两个人都在玩一个菩提子，要不我们一起来搓一搓吧？什么叫菩提子？哎，就是一个那种菩提那种子呀。然后呢？现在那种不是很流行搓嘛，就自己玩嘛，把它搓亮、搓红。然后呢？玩呀，就拿在手里面像念经一样。你们已经进入老年人生活了。最近我跟周宁两个人都在搓。好好的烧香拜佛好不好，期待下次不要再吃宵夜生病了。哦，他说那个叫串还是盘。哦，那个叫盘。哦，盘菩提子，妈的我以为叫搓。搓搓，我靠，你真的是，哎呦。哦，搓搓盘菩提子啊，盘啊，盘，北方人比较喜欢玩，你知道吧？周宁天天在那里玩，后来我老婆给了我一串好大的，大的一逼，我操！有没有你那个蛋那么大嘛？有没有鸡蛋那么大？没鸡蛋那么大，他妈鸡蛋那么大，菩提子哪里来？Lilbo还是很稳的，这个探路。嗯。不过这种两人地图，我是觉得。探路也不用说一定要你探，因为你探低点探的话，你看不到什么都看不到。说白了，你进去就只能看得到别人是不是两兵营，其他关键你只看，如果只看到一根水晶，其实你心里面很慌的，这个时候你就会各种乱想，对不对？
VC 还是 VC 啊？你看到没有？你看 Leobo 在没有发现、没有侦查清楚对手什么开局情况下，就直接 VS 下去了。嗯 ，VS 其实算这个开局还算比较成熟的一条提示，比较成熟的一条提示。哎、嗯，而这边这个聂宝好像有点想拼了、啊，直接 VC blink 一波，感觉是他在加速自己的折月，有点像。这个 blink 一波怎么说呢？六宝这边其实如果挡这种 blink 一波的话，还是应该很成熟的，可以挡，没问题，应该。嗯，好、啊，好，进来全部看光，差不多了呀。打农民，还打两个吗？哦呀，直接被秒了，是吧？六宝这个大炮台开得很精髓啊，他觉得感觉你有点贪了，直接开个大炮台、这个就是经验，这真的是经验、嗯、但是有一个问题啊，你开了大炮台你过一会儿、怎么挡 blink 一波？对呀、啊，我就在想这个问题，你怎么挡 blink 一波？你妈，你开了大炮台，你妈，你偷一个母舰核心，然后被别人直接 blink 一波打爆了怎么办？其实最理想的状态其实是就是你开大炮台把对手还回城了，这是最理想的状态。好，他防一波啊，防一波，然后差不多可以直接出门的。这个时候直接就出门。哎，没看到 VC 怎么办？你不应该感觉到？但感觉到了那么多追猎，怎么可能有那么多追猎嘛？不过也是因为刚才那个死了，那个母舰核心死，所以说正面要留一些，就家里面要留一些追猎来防守。嗯，我觉得他准备防第二波，防了就直接前压了。嗯，至少你要等留的有点多、啊，他留三个有点多，你已经把对手打伤的情况下，留两个就好了。六不是二矿都不开的，这种怎么可能打得进去嘛？二矿不开怎么可能打得进去嘛？嗯，六不家里面很有经验的出不朽，上来你来封，哎，好了，哎，能不能封？没封进去，没封进去，我好像比你快一点啊。好，他也在看，他这个屁在这里就看你开不开矿，位置也很妖啊。你看不到我，但是你放基地我肯定看得到。好，这个看到了，看到了，看到就走。这时候打不进去肯定也只能开矿。看到你开矿他就没压力了，他要出来直接不朽出来开矿。六波的这 PVP 细节都做了，经验很丰富。对，不过其实你就算开矿早一点，我倒觉得还是这个开局啊，双方还是六波比较占有先手，他有两个科技，你就一个技能的、现在就是要防好对手可能的那个什么五个追猎四个追猎往前一跳到高地这种事情。对，我这个图也很难跳，你跳了之后你跳不回去了，变成狼牙三五壮士了，你说不定。对，好，秒掉！哎呦，啊，秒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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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的话，逆捕也是清掉了自己家里面这个先知啊，也算是现在安心的。要不然的话，你背后挂一个先知真的很不舒服。但是我来看一看那个六捕不朽憋的有点多了，三个不朽好像。嗯，他家里面放驼兵，三个不朽放正面，你也别想打我。这个家里面基本上是不会去跳的，因为你跳了你这波追猎就死在那儿，基本上不会去跳的、反而正面如果你只放三个不朽的话，他在藏不朽，你看到没有？嗯，他藏不朽，要上来先把，哦，他原来是打水晶，我还以为他藏不朽要打一波呢。四不朽、哎、他憋不朽憋的有点多了。哎，我道理来说你我就告诉你，待会儿你就看他可能打一波。我跟你说，他一直在看，就是打你一个三矿的 Tammy。待会儿你巨象刚出来，然后我就减速力想上去，这就是他可能他觉得这一波他有优势的一个原因了。嗯，憋了四个不朽在正面，才跳巨象。我感觉这一盘六波的巨象其实跳的稍微晚了一点点。嗯，不过也可能是求稳吧。
我开始以为他那个藏不朽要准备打一波的，结果是他出去清那根水晶。哎，你现在我告诉你，你不要妄下判断，有可能还是打一波。没有，如果他要强行打一波的话，他就三个不朽肯定要藏。没有，他现在就在看你到底有没有开三矿，你只要开三矿，我一波就过来了。正面，你看他这个经验，四个不朽站正面，然后背面一波兵藏在这个位置。好，你跳上来是吧？大炮弹一开，别走了，走远。操，太他妈重了，我感觉被阴惨了呀，被利物浦。不是被阴惨，是完全被算到了。对、这个，他的这个三个不朽站正面，然后四个不朽站正面，你正面你追猎也不可能过来跳我了。好了，正面再被吃，等于吃了八个追猎，一波了吧？吃八个追猎直接反打了啊！不，如果我的话，我会选择开三矿，对不啦、啊？对，开三矿，开三矿也可以啊。然后我会去压制你，不让你开三矿，就往前面压嘛。你这个时候有四个不朽，你可以往前走呀。对，这六波经验真的很丰富，看不出来呀、啊，小伙子。待会儿巨象出来，哥又是两个减速。他直接带一个巨象，就一个巨象前压，我开三矿你开不了。我觉得这波直接被压死了呀，这波。对，有可能被打死。因为他这个吃了你八个追猎，太伤了，而且你现在就两个不朽，你还敢开三基地？这个逆步也是。逆步没办法，逆步是拼。他拼一枪，这个属于他赌对手不压啊，对手只要压这个三基地稳掉，六波这个完全算死了。送了那么多追猎的情况下不可能不压，就看六博这边狠不狠，狠一点就直接上去，狠一点我估计要尝试性的打一波，先看一眼有巨象可能算了，我估计算了，这波有巨象有那个，他尝试性的用立场吃一波看看，有巨象其实你也吃不了，你出门就什么意思吗？我觉得应该算了，他看刚才看了那波兵，他就在门口站着，不要你开三基地就好了。对啊，又打到上一盘那种局面了。嗯，这还要尝试性的出来吗？你出来我就告诉你，你出来就一把减速立场，直接巨像一秒、嗯、好了，你这波就不用打了。他关键有四个不朽，一把减速罩住，直接上来一点巨像就倒了。好，回去了，这个时候他感觉自己经济优势已经很大了。没有，这个时候他是觉得这个时候我回去，你开三矿你开好了，待会儿我稍微憋一会儿，白球插巨象。对，因为他兵营已经补起来了，他利用自己的经济优势把兵营补起来了。你不还潜压，这个潜压有点他也没办法，我跟你说他现在劣势太大了，他只能靠潜压看有没有办法占到点便宜。怎么占便宜嘛？妈的，梦想总要有不啦，对不对？总要想试图去占一下便宜，我不能在家里面等死啊！我在家里面现在等着守，我爆兵肯定爆不过这个六波了。有梦想是对的，但是对手白球有白球有不朽，巨象还比你多。哎呀，人没有梦想跟咸鱼有什么区别？万一卡到一个位置呢？人都这样想的呀。哎，对不对？好了，这个阵型倒还不错、啊。对，吃一个巨象，先吃一个巨象，你看是不是梦想？梦想是不是梦想？一把减速罩住。好，漂亮，还可以。但是你要墙上高台吗？哎呦，这扫带可以哦，扫带可以哦，这把巨象。扫得不错。但上面这个六波，这个巨象退上去被秒了一个，还剩下，哎呦，不被打死了吧？不可能的呀。至少这一波我觉得赚回了很多。对。但经济上还是没赚，你兵力上是赚回了一些，经济上是没赚。他现在就想强行的往上走，我觉得有点。上他三基地直接农民都没补了，对手直接偷农民包了这波，只要包掉你就死了。这两个巨象如果倒了就输了。哎呀，还是被包死了。六波经济优势还是有，不过我觉得这一波逆步已经抓得非常漂亮了。主要是减速立场，我觉得减速立场这个技能其实发挥的空间有很多，只是以前大家都还没怎么用过。哎，其实我觉得刚才他，我估计是什么，刚才那波他没补农民，所以他在墙上的，如果他一直在补农民的话，这波吃完他可以回去了。嗯，不过他补一直补农民的话，他也不会有，他没那么多兵，就没那么多兵，对吧？就打不成这个样子。这种都是有原因的，有因才有果。对，所以我跟你说，
要尝试性的上去啊，就是要尝试上去搞一波，说不定你就占点便宜占回来了。这个绝对是破釜沉舟，好不好？对呀、啊，刚才要按你说的在家里面憋，那不就跟等死有什么区别了？他杀了六波17个农民，回去了六波没有反打，他可以打这波。你说的也有道理。你看三矿农民补起来了，嗯，告诉我你的梦想是什么。但我觉得巨象数量还是不够多啊，这个其实这个阶段打到这个时候，其实就是待会儿就是拼一波巨象的一个打回来了，打回来了完全打回来了。六波虽然巨象多一点点，但是刚才涅普这一波反打的确是打回来很多了。双方反农民现在也不补了，反正就是拼正面了。四矿目前来说的话也不会再开了。嗯，我觉得等到四个巨象再上去吧。你补这波三个巨象，对手至少有五个巨象，五六个吧，六个有。嗯，不过他的兵种质量还是要高一点，而且他这边带一个那个棱镜啊，头四个插下去吸引第一波巨象的火力。我告诉你，如果说被你补抓到机会啊，把这几个巨象直接就不要全吃吧，吃个两三个。我估计就翻盘了。哦，这后面两个球，这两个球有点重要哦。这四个球，哎，关键。但是六波的减速，这个减速太好了。哦，没减，我还以为减出来了。没减。但是他的这个巨像射程利用的非常的好啊。嗯。我以为他开始他放了个减速，原来是放的是那个、哎、操作好，开的是盾啊。这时候我觉得是有，你不回去吧？你不是有机会的。但回去吧，六波已经发现你一波过来了。我是觉得只要你巨象站到一个好位置，对吧，对方像刚才这种冲下面那个路口，不是他巨象少，现在还是少，六波巨象还是多，七个巨象了，七个巨象兵多呀，这个时候妈你要包得住呀，我就站在这个高台上面开四矿，你怎么上来吗？要强冲吗？ 一把减速罩住两轮，你的差就没了。我就觉得从后面绕一波，你要绕一波，你肯定要绕一波兵上去的，然后再配合正面的这个、啊。但六波现在兵有点少，我觉得稍微少了那么一点点。好，四个巨象，五个巨象可以上来啊！我觉得五个巨象从右边绕是对的，你不能从对手摆好阵型的地方上。六波经验很丰富，从右边看到你过来了，现在赶紧摆阵型，再绕回来啊！对，两个人都在摆着阵型啊。经验的选手，现在其实六波很难受，他不知道对手往哪边过来。对，他必须要利用这个路口才能打，直接上来了，没有减速吗？减速在哪里？没有减速，对手上来了，看摆阵型。啊，这波看这边摆阵型，开摆阵型，插巨像扫插扫的很快。哦，减速罩住了，减速罩住了，全部投下来。帅帅波兵，我感觉六波可能要被插死啊，这背后被插惨了。挂，背后这波插太重要了。哎。哎，但是巨像，哦，还是被扫矿。四基地别要了，四基地退了吧。他抢手吗？他多一轮 cooldown， 对手刚刷了一波兵，又上来上面走一个巨像上来，把对方的巨像扫光，还是勉强守住了，还是勉强守住了。还巨像多，真是巨像多。哎，这一波要被插死吧？直接走上高台啊！走上去就好了，逃了呀！这时候不要，对，走上去就没事了。对手投上来，直接追接，我哟，哎呀，秀的飞起啊！这个人机秀的飞起。不过四基地还算守住了，六我这波算是，保住一命，但是劣势还是非常大，因为对手的四基地已经踩起来了。嗯，哎，不过其实踩不踩四基地都不是关键，关键是农民双方差不多，你说，那关键对手四基地踩起来了呀。啊，对手自己是踩的，但是最主要可能就是两个气的原因嘛。其实钱的话，算六波也很紧啊。其实这样的，我觉得六波的正面要比对手的操作要强一点点，嗯、这个是看得出来的。但是呢，现在这个逆补呢有一点，他每一次打正面的时候，他都是用一个棱镜装了一波叉，把先投下来，然后到你后面再刷一波叉。下来倒不是关键，关键是后面刷的那波叉，嗯，刷那波叉太重要了。哎，现在一波是两 VR 补巨像哦，你觉得六波是单 VR 补巨像？你觉得以后会不会发展到比如说两船冷静？哎，不会的呀，哪有那么多兵啊？
把两双人家还没投下来，正面都没了。农民虽然双方还是哎，三把引刀什么情况？这引刀有可能把他那个 OP 看了正面，正面一直没有那个，没有反隐形对吧？对对对对，这几把引刀有点妖哦，他可能要打多线的，你看。右边走一圈，然后我正面就三把引刀过去刷你基地，刷完我就走了。对的，三把引刀直接把基地刷了，直接刷基地什么都不管啊。哦，先刷白球也可以，这个反应不过来的。嗯，但你正面不要被强吃啊，死一个基地死主力，你妈的这个属于吧偷鸡不成啊。回城了，回城了，回城了。算的还不错，算的还不错。哎，你说如果是嘛，刷个基地自己主力倒了，是不是偷鸡不成倒是把柄？六博士现在没有那个没有反引，但是这几把引刀有点冲动。六博士打一波了吧？这他肯定要打一波了。不过我觉得可以稳健开四矿，真的可以稳健开四矿，因为什么不打一波呢？你一波过去你打不进去，你先把四基地点了，现在大家的产能其实是差不多的。反正这波肯定要打，我觉得这波如果不打，这种忍气他也去绕呀，他不能走这个高台上去，他也要绕高台肯定不能。其实我觉得现在看起来，就这两场比赛看起来之后，我觉得在 PEP 当中进攻方其实是有利的一方，你发现没有？只要有了巨像之后，阵型就看谁的阵型拉得更好。进攻方呢，他可以提前把阵型摆好，六波可能要利用射程先吃点便宜，因为他有高台嘛。但是这里有点吃亏，有点吃亏，走下去了一个，不敢去了。巨像全部被扫成了空血了。你不哦，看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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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来不及了吧，阵型已经估计要被摆好了啊，不敢上。哦，这边他也看到一个叮当，看到了他也不敢去了。其实如果刚才他直接上去的话，可能就打穿了。嗯，哎，我在想啊，这个高台是有三个口的对吧？啊，你从上最上面那个口为什么不就不能打呢？那个口不好上，那个口要绕很远，不好上。你稍微那个一点，稍微不，其实主要是什么，他们还是希望在这个瞭望塔这个地方占到一些视野的便宜对吧。你叮当视野的便宜不重要的呀，重要叮当这个视野的便宜你占不到的，而且你过来你有个叮当，我有叮当带过来我就看到你了。但是高这个瞭望塔的视野我是肯定是白占的，就看最后一波了。嗯，你不已经在亲自己的农民了。嗯，好，这边六博从这边过来，你不也是看到了呀？我是觉得刚才谁要把基地拍这里，哎，看谁先走下来，谁摆阵型摆得更好，拉开叉子冲了上去。能进，哇，但是能进投下来一轮叉要秒，哎，被秒了，被秒了，哎呀，但是巨像不够了，巨像不够，巨像不够，打不过了他。不，他刚才我跟你说他是把那个白球走到后面来秒这个能进的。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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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盘输了，有点猛啊！这个尼波有点猛，有点猛。这个 PVP 实力有点强，我只能说。而且他 PV 他从 T 转型过来的 ，PVT 肯定有自己独到的理解。那我感觉 Sana 有点打不过他们呀。今天在那个国外的网站上面，所有的预测都是 Sana 两败出局。切，因为他们对 Sana 也不了解，说白了。熊猫也有点猛。的功夫熊猫在上一届的 WCS 上面是2-1赢了佛吉吉，把佛吉吉淘汰出局了，所以大家也不要小看这个功夫熊猫。这个小组里面三个人的 PVT 实力都很强。六博也被打得有点慌，你看到没有？啊，对手实力比他想的强啊。不过说实话，这个对手能够在这个时候啊给六部那么大压力，也是我没有想到的。嗯，本来我们是觉得应该满17岁啊，也算是美国现在冒出来的个新人。美国那个神族啊，熊孩子那个那个更小，我操！为什么会他们的那个选手为什么会年龄那么小嘛？啊！而且我是觉得，妈的学业不重要，我们的选手他妈的还在，我们的选手在他这个年纪，他妈还在读书呢。我是觉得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他们这种同样在异国他乡的，对不对？为什么发挥能发挥那么好？换这刚才那种局势，换如果是中国选手啊，我不是说看不起中国选手，我觉得中国选手不可能打那么好的，就发挥会有问题。
对，他不可能从这个劣势中啊能够在这慢慢的慢慢的扳回来盘的。是的，这个只能说国外选手在，哎，这个又扯大了，妈的，我跟你扯起来，我要扯中国的教育问题了，这个又扯大了，妈的，这又是应试教育和素质教育之间的差距了。美国的教育啊，它不是特别重视这个分数，它比较重视于，我开始要跟你，我可以跟你讲这个了，这不行的。那最近70周年的，讲这种东西不好、啊。Maybe it's time to really start picking up on that fact and opening like this every game. All right, well, let's get into it. Game number three now. 不，说实话，主要还是真的，我觉得美国那边他们高考他们又不看分数的，对吧？我们这边是一口定终身，一考定终身，你知道吗？这怎么办吧？哼，都很正常，都很正常。看这一盘呢啊，这一盘，他们也是跑去德国打比赛，也算是跨州打比赛，对吧？不过他们有一个英文是共通的，这个是很让人有安全感的。哎，我跟你说，只能说德国人，德国那边英文比较好，妈，别人平时也说德文的好吗？啊，关键是你自己想，你自己想，如果你小色是吧？你这种、啊、你这种刚毕业出来，你跑到上海来，对吧？啊。听不懂上海话的，上海话跟德文有什么区别吗？对不对？不是，哎，但是我可以说普通话，别人也听得懂啊。就跟你、哎、那就是英文呀，就跟你跑去你，他们跑去德国，他们说英文，别人也听得懂，一个道理的呀。哎，对、啊，就所以说你是感觉就特别有安全感，对不对？至少不会饿。是的，你说的没有错。对啊，的，所以说学会英文还是有点作用的。那、啊、你比如说你像一个中国选手，如果到了国外，他不会说英文，就等于说你如果是哎呀饿不死的呀，你他妈有手语的呀，我操！你想西瓜这种手语手语，我就说啊，你就等于说你不会普通话的，你只会四川话，跑过来你又听不懂上海话，但是你有个关键你有自信呐、啊，老子会手语，一样是饿不死的。我跟你说，西瓜曾经创作过什么？哎，怎么又野歪了嘛？我从来没看人野对过。六博上来野飞机场又野歪了，我在我们的转播当中从来没有人野对过。哎，不过六博如果输了这次这个比赛输了的话，我觉得对于三人来说还有机会。嗯，他如果把功夫拍的切了个第一视角，六博的，有六博机第一视角切得很快嘛？嗯，这切屏切得飞起啊！这个非常野外，对业务部来说啊，很伤，没的一逼，好吧，这种。我说西瓜凭借着手语十级，当年一个人独闯拉斯维加斯，你妈的，你们懂个毛？一个人跑到那个哪个地方去转机？西瓜一个人，你敢不敢相信？西瓜作为一个聋子，他只能用手语，好不好？他也没办法。是啊，他转机哦。当时所有人都在拉斯维加斯等他的人都以为他会死掉，你知道吗？当时不是打那个 IPO 吗？嗯，你还记得打 IPO 有一届不是西瓜去打的吗？对的，就西瓜一个人出去转了机，在美国转了机，然后再去的拉斯维加斯。当时一度是中间跟他失联，所有人都以为他死在美国了，然后竟然他安全的回来了，然后问他怎么回来的，他说哥虽然听不懂，但是我可以跟着人流走。下飞机果断跟着人流走，这个的确，我所以说我觉得在中国有一技之长很重要，对不对？西瓜会跟随这个技能。说到这一点，我要说麦老爷，为什么要说麦老爷？就比如说你在飞机场，对不对？妈的，如果说你们都要赶飞机，麦老爷手上拿了个通马桶的工具，对不对？或者做了一个那个什么什么六脉神剑这个姿势，别人就知道你就是个通马桶的，对不对？你过来就做这件事情的，那你马上就把你带过去了。好，这边我们看六博飞机来了，飞机来了，技术很重要，对吧？嗯、一门六博是野仙之转三兵营的闪烁追猎。而这边也两个人，他没意识到对方野 VS 吗？不可能吧！他不是这个可能是个时间差，我告诉你，可能是个时间差。这波遭中了呀，这个他没有意识到吗？他到别人家里面看到了的呀。
大发台翻起来，这你妈的已经死绝了，家里面有点太过了吧，这个37个农民强杀的。他可能是这样的，我觉得六博也是看到你有这个 VS 了、嗯、他看到你有 VS， 他想着这个先知反正过一会儿你出个疯狂我也没用了，直接强杀，能杀几个杀几个，反正我打一波的。不可能，刚才啊是一个时间差的问题，他好了，好，这个七个农民被杀了之后啊，整个经济可以说是慢下来很多，主要科技太慢了这个时候。嗯，六部的这根水晶其实已经暴露自己可能要打一波的意图。嗯，好，先找一圈，打得非常的稳。对六部来说，只要能够防住先知啊，这个引刀可能是个变数啊，这个引刀。嗯，双方都在求变，我觉得这个尼普真的打得挺稳的，尼普只要打很灵活，只要先知啊不死，他就要牵制住六博，至少、哎、这个引刀说不定要立功啊，我看这个样子六博不会打得败这组了吧，这引刀真的有可能立功啊，不过六博出了一个先知，他这个先知是什么意思呢，开矿先知，那这先知至少证明对手引刀不能第一时间把他打死，那他出先知的可能是觉得他还想骚扰吧，对，再骚扰，他家里面守着开矿，然后用一个先知挂你后面去。好，引刀出来了，这个有点哦，耶耶耶耶，先把你这个给你戳了，但是他没有想到对方有一个先知，就看这个先知死不死了。两把引刀已经往外走了，六波有没有反应？我是觉得这个好像感觉有反应，他往回跳了一下，我靠，这个都看到引刀了？没有没有，他这个是意识，他看到了，他绝对看到引刀了，看到是看到，但是戳那个水晶就真的，我告诉你，就是就已经有点想法了，对对对，有点你为什么戳水晶，你怕我出先知？但是这个反应真的有点快，你发现没有，他往前走，走到那里直接看到引刀往回跳了一步，嗯，已经反应很快了利奥波这里。哎，他这个眼神有点好啊，我只能说，哎，在打比赛的时候全神贯注是这个样子的，嗯，但是他能不能想到对手还有一把引刀呢？这个时候已经看到有引刀，其实就好很多了。这个、那倒是，对不对？而且你要，刚才我们看了他第一视角嘛，他是开的最低效果啊，他怎么看到引刀的？哎呀，这你不用管，他肯定有他的办法。对啊，他开的最低效果，大家如果打过那个最低效果的，都知道这个看引刀其实很难看的。我一直以为开最低效果只有中国人才能做这件事。他们说开最低效果很容易看吗？我觉得开最低效果很难看到吧，我觉得开高效果很容易看到。我不知道，反正我反正开最低效果我是没怎么玩过。哦，他们说最低效果很好看，我没怎么打过最低效果，我以为最低效果不好看。哦，反正我最低效果我看到他们立场放的我都有点看不清楚。对啊，我完全看不到，你知道吗？我是用那个我开中效果的，中效果看引刀非常好看。哎，强抓这个，但没有用，你抓到也没有用的，因为抓不到，还抓不到，抓到了，抓到了。哎哎哎，你比我慢，这边我们已经抓完了，好吗？啊，家里面已经戳了一波农民了。现在为止的话，我觉得，尼普还是小有优势，小有优势啊，科技上面来说都爬得很快，但是这个六波现在直接跳巨象了。那这局势说不好，我就告诉你，说不好。这个局其实双方实力啊很接近，就你就算前期啊用什么战术什么的，都能够拖到中期。嗯，这就是双方实力接近的一个证明啊。哎，我感觉我们开局有点小看这个尼布，你有这感觉吗？是有点小看，有点小看他的，他实力好强啊。啊，看六博这边闪追能不能偷到不朽，感觉有机会偷得到啊！我稍微卡了一下，
我稍微卡了一下，我卡了，我靠！哦，涛再点一个，妈的，不要卡呀！关键时刻，好啊，有这个跳的太果断了。什么情况嘛？打掉了几个？我感觉是打掉两个，打了一个不朽，哦、而且吃了两三个追猎。妈的，关键时刻卡了。关键是吃完之后自己死两个追猎，就死了两个。那么。哦，那就赚了一波嘛，用追猎赚了，打了一个不朽，两个追猎，对吧？三个追猎，对的，赚了。你说打进去嘛，因为有大炮台也打不进去，但是他现在就用不朽，就不停的用这个占你便宜啊。哦、哎呦，这闪追闪的有点好。嗯，这什么情况？你又卡了？没有。刚才不知道为什么卡了，三不朽往外走。问题不大，这个时候三个不朽并排走的话，这个追猎也不敢过来点。哎，现在这波追猎只要拖时间起来就好了，对他来说、无所谓的，能占便宜占便宜，占不能占便宜就退。哎呀，可能要死一个。哦，算了，这边三个不朽火力还是有点强。刚才其实走位有点失误，六波拖着就把巨象拖出来了。操作还是真的不是这个其实这个 Blink 啊、这个操作其实这个意识跟那个打人族是一样的，其实没区别的、就不停的搞你，对，利用这个 Blink 的这个技能啊，然后不停的去占便宜，不停去蹭。但是你说真的优势很大吗？也没感觉啊。而且你看这个 Nip 在家里面悄悄的出先知哦，关键是自我感觉很好，好不好？他悄悄的在出先知，我跟你说，一会儿说不定家里面戳出事儿。哎，我为什么？哦，靠，我这边那个断了，难怪我说怎么回事，我的官方流断了。哦。耶，官方流怎么会断吗？重新再吹一下。啊、没有，服务器挂了，有可能是。啊，官方流断了。啊，再来偷。先知切进来，家里面有个地堡，还好家里面有个地堡。六波这波的追猎已经大概偷了大概很多东西了，已经。嗯。我看他差可至少偷了四五个吧，有的吧。好，这波要打一波了。要打过来了，这个三方不能让你开，还是利用减速立场。好，减速立场，下来两个减速立场，四个巨像不停的输出。六步还是赢了，嗯，还前期的点优势，我觉得还是赢了。就那两把减速立场放的，他就是我跟你说，就是正面这一拳比这个逆步要硬。耶，这波稍微冲动了点吧？哦，退，这波稍微冲动，走到那个叉子上面的，不过还是兵力有优势啊。最后巨像没死，三个巨像保持血量就可以了。我已经发现了六波这个 PVP 啊，就是在你在双方都在开三矿那一波操作上，正面强啊，特别好，对，正面特别强。好，那这样的话，六波就进入胜者组了，但这个 Nibble 也不弱。我就检查下了一个 WCS， 嗯，刚才掉了，我反正这个频道也没人看，哈哈。好啊，那这样的话，我们马上等莎娜了，等下一场比赛。